也许世人看来，我们出身皇家，享尽一切荣华富贵，但殊不知，我们如同皇阿玛手中的棋子，不知道下一步何时我们会成为牺牲品。至少我发誓，我会用尽生命，也要保护我爱的人，永远不受伤害。淑媛只希望太子能够保护好自己，永远都不要被他人所伤。